在一座城市设计建筑物，就是在写情书给那座城市。正因为人类是多么脆弱的存在，所以才要打造建筑，和伙伴一起打造建筑。怀疑自我是一件幸福的事情。在人世间，我们总在求胜，但你可曾想过，富或许是更值得追求的。各位工友大家好，我是工头坚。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一本书，叫做《幸福建筑》，作者是被称为英伦才子的艾伦·迪波顿。其实我认识的许多爱好旅行与阅读的朋友都很喜欢这位作者，他写过《旅行的艺术》以及《机场里的小旅行》，都是我个人非常钟爱也曾经获得很多启发的著作。而在《幸福建筑》这本书当中，他谈到建筑的重要性，谈会说话的建筑，又说明建筑的美感要素，诸如秩序、平衡、优雅、一致性，甚至还要有自知之明，也非常的精彩。为什么这集要从这本书开始呢？因为我们的主题是建筑以及建筑师。哎，等等，你可能会想，这不是一个谈旅行相关的频道吗？怎么又谈起建筑呢？但如果仔细回想，无论在你或我的旅行经验中，我们首先要到一座宏伟的机场，抵达目的地之后，要入住到旅社或者饭店，而到附近的小馆或者知名的餐厅去用餐，然后去参观博物馆、美术馆、古迹等等的景点。前面所说的这一切都是在一个又一个的建筑中发生，所以即使你或许未曾从事以建筑为主题的旅行，但建筑却是旅行中不可或缺的元素。好啦，那我知道有人会说，那我去露营，那户外当然就不算了。而我自己虽然不是建筑科班出身，但过去担任领队的时候，总是要为团员介绍从古代的神庙、教堂，直到现代的地标性建筑等等，当然也必须去试着理解建筑的演进与历史。做了这么多的铺陈，就是为了要介绍这一集的主角——日本建筑师 Kuma Kengo 威严武。对于台湾的旅人而言，或许你也有印象，大约在2011年，忽然好多人去了福冈附近的太宰府星巴克打卡，成为一个网红热点。然后2012年，许多初次去东京必去浅草寺雷门拍照的旅客，又注意到对面有一栋漂亮的浅草文化观光中心，可能也曾经进去参观吹冷气或者是借厕所。然后2013年，台湾之光的凤梨酥微热山丘在东京南青山店开幕，又有许多人纷纷去朝圣，而这些都是他的作品。自此以后，威严武的名字至少在我熟悉的旅行范围中就始终未曾远离过。而对于关注中国大陆建筑设计或民宿的朋友，则可能早在2002年就听过长城脚下的公社，是集合了12名亚洲建筑师各展所长的高端旅宿，其中知名的竹屋也正是出自威严武的手笔。除了曾经出现在《春娇与志明》等等的电影当中，更深获许多艺文界人士的喜爱。可以说，在过去这20年，威严武的作品真正跨越了边境与国界，成为亚洲人共同欣赏和推崇的建筑大师。在维基百科上可以查到，威严武1954年出生于日本神奈川县横滨市。然而在他的许多本著作跟访谈，例如《我的场所》或者《威严武东京论》中，他常常提到自己是出生在一个叫做大仓山的地方，介于东京与横滨之间，既非都市亦非乡村。据他形容，那是郊外里山山脚下一处小而悠闲的聚落，相隔两户以外的农家庭院是我们的游乐场。所谓的里山 Satoyama 就是介于山地和平原之间的地带，也可以说是靠近山的聚落。特别是古代人，他们用来建造房舍需要用到木材，所以选择一个临山近水又可以耕种的区域，可以说是最早的美好生活的样貌，也是生活在都市的人早已忘记的心灵故乡。他的这段叙述也让我想起自己小时候生长在台北的士林，阳明山和芝山岩的山脚下便是类似的氛围。而或许也因为这样的生长背景，使得威严武近年常常提到里山这个词，特别是当他设计在立木县2000年开幕的码头广重美术馆的时候，感到自己具体和里山有了连结。
马头町的主要街道和进入里山后通往神社的参道呈现直线相交，是日本村落的基本结构。因此他在美术馆里面凿开大洞，洞口的尽头就可以看见神社。附带一提的，这座那珂川町码头广重美术馆收藏了知名的浮世绘师与葛饰北斋和喜多川歌迷齐名的歌川广重的作品，是日本三座广重美术馆之一，被誉为是最贴近大师的名号。可惜不容易抵达，从东京开车要2个多小时，但仍是被我列入必访的清单。附带一提的，关于北斋的浮世绘也欢迎看我之前制作的影片哦。回到魏延武，在《奔跑的副建筑家》一书中，他提到自己是战后第四代的建筑师。这几代建筑师的代表依序是丹下健三、黑川纪章，以及我们也很熟悉的安藤忠雄与伊东丰雄，接着就是魏延武。这里必须提到一个名词，就是副建筑。一开始我以为它是正副的副，就有一点凸起凹下的意思，后来看了日语原文才知道原来是胜负的负 Makeru Kenjuku。 这里的负取其输跟败北的意思，副建筑也就是胜建筑的反义。你可能也会觉得很讶异，大师的作品难道不是应该要取胜才对吗？原来魏延武认为建筑进入到20世纪以后，纷纷以建筑高度作为人类文明和商业发展的标杆，越高越好的好胜社会氛围，再加上造型古怪越能凸显其地标性的意义等等，容易使人忽略建筑存在的核心价值。因此他提倡在地取材、因地制宜以及延续当地传统等等方式，去诠释他心目中建筑该有的文化样貌，又以自然景观的融合为特色，运用木材、泥砖、竹子、石板、纸或者玻璃等等的天然建材，结合水、光线与空气，创造外表看似柔弱却更耐震，而且让人家感觉到传统建筑的温馨以及美的副建筑。而反映在工法上，则有千鸟、木结构、榫卯结构等等，非常具有东方传统的特色。说到这里，你是不是也恍然大悟？我们一开始提到的太宰府星巴克、浅草文化观光中心以及维热山丘南青山店等等，都是具有这般木造结构的建筑呢？是不是也觉得，哇，我终于理解了一位在旅行中会遇见的建筑师的风格，可以跟旅伴跟朋友来分享。我之所以会起心动念想跟大家介绍魏延武，主要是因为在过去制作的几十支影片当中，特别是提到日本各地新景点的时候，他的名字出现的比例实在太高了。接下来就让我们以精华片段的方式快速回顾一下之前曾经提到的建筑设计作品吧。东京是一座不断在演化的大都会，新的景点、商场或者饭店当然远远不止这些。而如果你要问我，除了以上这些新景点以外，还有哪个地方是最想去的呢？我的答案会是新国立竞技场。没错，就是由建筑大师魏延武团队设计举办东京奥运开幕式的会场。虽然当时我们只能在荧幕上观看，但是我相信很多人都跟我一样难忘台湾代表队进场时的感动，所以当然要到现场去朝圣一下。在京都乌丸浴池有一栋地标性的建筑，那就是1926年完工的中央电话局的大楼，也是京都指定登记文物第一号。这栋大楼于2001年改成商业设施新风馆重新开幕，也受到当地居民的喜爱。而承继了电话局的 NTT 近年提出都市再开发计划，邀请了建筑大师魏延武主导新风馆的改建，并且要设计一栋新的建筑。除了让历史建筑以及原本的街道融合，营造出富有魅力的街区之外，建筑里面当然有饭店、电影院、商店等设施，也可以找到许多限定的商品。 Ace Hotel Kyoto 的设计，内部装潢是来自美国洛杉矶的知名设计公司负责，而外观设计和大厅的原木建材等组合，这同样是由魏延武建筑师来兼修。他们活用了旧京都中央电话局的样式，展现出 East meets West 作为精神。值得再附带
带一提的，就是在上一集介绍的 Snow Peak Land Station 阿拉西亚马，其实也提供住宿的选项，是被称作住乡 Jubako 的移动式住宅。这也是由 Snow Peak 和威严吴共同开发，类似定点露营或者货柜屋的概念。我几年前在新系的 Snow Peak 总部就曾经参观过，如今在京都也有机会可以住得到。而从三条市的 Snow Peak 总部，车程一小时就可以抵达只见线榻榻米线的小出驿，从这里搭乘现在已经非常有名的只见线列车上山野宿，或者是在延伸前往十日町月后七友大地艺术季之旅，结合工厂、企业、铁道、艺术，体会三种不同的露营方式，喝着新系知名的地酒，大吃串烧和烤肉，更是那一年那趟旅程非常难忘的回忆。更不用说威严吴建筑师为 Snow Peak 设计的复合型度假旅宿 Snow Peak Field Suite Spa Headquarters 也在今年四月开幕，又增加一个可以造访的理由。时至今日，村上春树当然早已扬名立万，名利双收，也早已不住在东京都内，而是搬到位于湘南海岸的大矶，由中村好文为他设计的独栋住宅，过着专注于创作的惬意生活。而他的母校将一栋老建筑改建成立早稻田大学国际文学馆，也被通称为村上春树图书馆。这是一座以村上春树以及其相关作者跟风格的文学为主题的图书馆，由村上本人指定的威严吴建筑师重新规划设计，已经在去年202110月开幕，是一栋含地下共六层的建筑，对于村上春树的书迷又是一个令人兴奋的消息。龙马的托盘之道路上有一个重要的地标，是位于靠近高知跟爱媛县境附近最后一个比较大的聚落，叫做桃园村。因为从这里往前不远就出了土佐的国境，所以特别设置了一组维新之门的群像，标示着当时从土佐走向世界的年轻人们以及他们开创的维新事业。而桃园村这个地方近年也因为开了一间高级温泉旅宿还有云之上图书馆而声名大噪，成为四国令人瞩目的度假地。原因就是负责设计这几栋设施的是近年当红的建筑大师威严吴，更是许多文艺青年新的朝圣之地。于是在集团旗下最具代表性的铁道线，也是和元素义同一条的山手线上面，也打造了全新的车站，那就是高轮 Gateway Takanawa Gateway。 这个车站呢，也是由新国立竞技场和涩谷站的建筑师威严吴所操刀，以站镇一体为设计的核心，打造以车站为中心的二十一世纪城市设计典范的案例。为了传递日本价值，同时维持铁路安全和高技术的品质，透过以折纸为灵感的大屋顶，以帐子为意象的塑模，还有木头等素材，甚至部分的横梁跟天花板采用来自东日本大震灾灾区的杉木来展现。我也很高兴看到在2023年夏季，奈良将有新的奢华设计旅店要开幕，它的名字是紫翠 Luxury Collection Hotel 奈良，预定的地点是在吉成园的周边，是位于风景名胜奈良公园的西端，也是春日大社、新福寺、东大寺等世界遗产环绕的地区。而饭店本身的建筑师是我们已经非常熟悉的威严吴，在大约9000平的用地之内排列八栋两层楼的建筑，形成与奈良融为一体的街景的住宿设施。而接待处跟主餐厅则使用了大正时期建造的前芝式官邸，这又是一个空间再活化的案例。看完这些精华片段，你是不是也觉得我对威严吴建筑师还真的是有爱呢？其实并非如此，而是近年来我感觉到他真的一生悬命的在扮演副建筑传道者的角色，而且努力要在世界各地创造范例并留下作品。而如果从旅途中去回顾我和威严吴作品的相遇，最早当然是和大家一样去了太宰府星巴克和浅草文化观光中心朝圣，然后在2015年有幸聆听威严吴建筑师亲自讲解他在世界各地的代表性作品以及未能实现的华山文创大楼。我当时很感慨，觉得在台湾常常听到一个又一个充满挫折的故事，
但是大师最后在回答听众问题的时候说到，其实限制和障碍是好建筑的母亲，如果没有那么多困难和限制，就无法产生出为了回应和解决问题的令人激赏的作品了。他当时提到，在新系设计的长冈市役所被誉为不只是市政厅，而是为市民打造生活凝聚的场域，更让我想到黄生远建筑师为我的故乡宜兰打造的许多建筑。之后在新竹的德万南园也亲身感受了威严吾的丰岩装置艺术，可以走在作品之中的感动更是当时入住南园意想不到的收获。而去年底我更在一个意外的场合跟他的作品相遇，那是一款威士忌的发表会，由于威严吾打造的苏格兰第一座设计博物馆 V&A Dundee， 为了纪念这项非凡的组合，素有老酒银行美称的苏格兰酒厂就将日本的水油桶的元素加入了一款名为烛光大师的威士忌当中。而我甚至幸运地抽中一支样本酒，上面有建筑跟调酒两位大师的签名，从此就可以宣称我家里也拥有一小块 masterpiece 作品了。而对于台湾的民众而言，如果想要跟威严吾的作品更亲近，在近期的新闻中我也看到他在台中即将有两个建筑作品诞生，一个是预计在今年2023年开幕的未来情美术馆，另外则是预计于2026年完工的台中巨蛋。之前曾经有争议说他复制自己的作品，但威严吾亲自拍影片说明，他的设计其实融入了蔺草的意象，不仅是台中大甲，也是苗栗苑里的传统工艺，也符合他与在地文化样貌融合的主张。而当我们在旅途中为了从古到今的建筑而感动与赞叹的时候，对于有建筑师愿意为台湾留下一座代表性的建筑，是不是也可以去理解他所投注的心意呢？而下次当你去东京的时候，也可以先阅读这一本《威严吾东京论》，在看建筑与街景时，或许将会有全新不同的视野与眼光。你是否在旅途中也曾遇见令你心动的建筑？而你希望我还能为大家介绍哪一些建筑师的作品呢？也欢迎留言跟大家来分享。好的，以上就是本集的内容，记得按赞、订阅、开启小铃铛，锁定更多公投间观点的时事跟旅游话题。我们下次见。